清流镇不大，这时从车上下来一个圆脸、带着小胡子的胖男子，和一个皮肤黝黑的十来岁的小孩。男子带着孩童，直接就大摇大摆地进了酒楼。小林，你在这屋里好好休息一下，养好精神，等内门的管事一来，我就叫你过去。此时，有一辆马车已经停到了春香酒楼门前，马车上跳下一名四十多岁的瘦削汉子。 大踏步的直奔韩丽所在的屋子，韩三胖也带着韩丽从小院里走出来。时间不早了，还是赶紧上路吧。马车内的气味显然并不好闻，这也难怪，本应只能乘坐十几人的车厢，挤进了近三十名孩童。虽说小孩块头比成年人小很多，但仍使车内拥挤不堪。 马车从青牛镇出发，一路向西飞奔，路途中又去了好几个地方，又接了好几个孩童，终于在第五天傍晚时分，赶到了彩霞山七玄门总部所在地。请听题：马车上有多少名孩童？所有的孩子一下车。 都被彩霞山五彩的落日美景深深的迷住了。都别傻站着不动，跟上了。忽然，前头的队伍停了下来。王老弟，怎么才到？可比预定时间晚了两天呢。叶堂主，路上耽搁了些时间，劳烦您老费心了。请听题：七玄门所在地在什么山？ 这是第几批送到山上的弟子了？第十七批人了。嗯，让他们好好休息一晚，明天一早就开始选拔合格弟子。大家听好，测试从日出时正式开始。时候差不多了，准备出发吧！不要害怕，师兄们会在后面护住你们的，不会让你们出危险。韩立回头望望身后的那些年轻人。 原来这些人叫做师兄，大概就是以前收的弟子。我,我先我先，等等我！我,我看来是前面有爬的比我快的人也在休息，我不能久待了，得抓住机会冲上去。请听题，这是送的第几批弟子了？ 圆脸，圆脸，圆脸。皮肤，皮肤，皮肤。精神，精神，精神。气味，气味，气味。乘坐。 乘坐，乘坐，乘坐。小孩，小孩，小孩。飞奔，飞奔，飞奔。总部，总部，总部。美景。 美景，美景，选拔，选拔，选拔，合格，合格，合格。